由沙頭角公路龍躍頭段北行線出發，進入龍躍頭交匯處，經過往上水出口，繼續沿迴旋處前行。經過往沙頭角出口，繼續沿迴旋處前行，並準備從下一個出口離開。利用最左線前往9號幹線出口，前往大埔及九龍方向。駛過經重置嘅北區臨時農產品批發市場後，準備靠右匯入粉嶺繞道東段高架橋路段的南行線。到達九龍坑附近，繼續直行，準備下橋，靠右匯入粉嶺公路南行線，前往大埔及九龍。